只要每次遇见都更加耀眼 Be a girl out 这种事情应该不会出现，所以想引起你注意，努力每天也要练习 One day, two days, four, five, six 直到对你说 Hey, hey Already say hi, boy, don't let me down Already say hi, boy, don't let me down Already say hi, boy, don't let me down不跟我一起走吗？他们睡好了，我留下照顾他。哦，那好吧。那我先走了。拜拜。我知道你需要这些啊。在你这个破房子里面吗？啊，那你就好好待着，永远也别想出来了。你有病吧你？咱们俩已经断了，你再这样我报警了。就在里面等死吧，再见，再也不见。前男友把我门锁弄坏了。
你等我弄完了再联系你吧。烦死我了。行，你等着，我马上过来。哎，黄浦，你去哪？黄浦。吧，我给你买了点吃的，你快扔根绳子下来，我给你吊上去啊，然后我再找人给你开门。我家哪有绳子啊，又不是随时准备上吊。那你家总有床单吧？床单也可以啊，绑在一起就好了。床单啊，好，你得等着。来了，接好。好了。好了好了好了。往上拉了。是不是傻？开锁公司早都来过了。好啊你，竟然耍我！早知道我就不来了。跟你开玩笑呢，快上来吧。来了。厉害了你，耍我了。喝冰的，出这么多汗，怎么能喝冰镇汽水呢？那我喝什么？去给你倒杯温水，喝温水。行吧。等着。这家伙还挺有意思。我想吃牛排，五分熟，加胡椒。要求这么多？那当然。这么麻烦，耍我。去吧，行吧，等着。对了，你这么久才来，去哪儿啊？我去南京拍东西了。但是你去南京的话，这不就偷偷跑出来的吗？不行不行，不能耽误工作，不然你回去吧。你呀，别说了，麻烦。煎牛排不能分心，你知不知道？Thank you.
气了。啊？刚刚呢？是什么？公公，我买早饭回来了。来，公公，我给你买了你最爱的特送面包，还有小蛋糕。谢谢。啊，谢谢。不知道他不吃小黄瓜的吗？没关系。现在几点了？我要送快递。这狗好可爱，你养的吧？嗯，对啊，这是我之前养的，但是我现在有点忙。就没办法再养了。我也超喜欢狗的，以前我也养了一只。哎，哎，吃饭的时候别说话。还有面包。节目组真的这么强势，要让黄甫赔钱吗？好像是吧，合约都已经签好了，答应了人家要去录节目，现在突然爽约，人家那么大一个电视台，肯定生气。这件事情没有这么简单，如果电视台选择继续传播发酵的话，黄甫的形象一定会大打折扣。依我看，把这个事情传播出去的人，一定是要破坏宇文跟黄甫之间的关系。妖孽来了，我先撤了。哎呦，看起来气色不错嘛。喂，你好，怎么，你这根老黄瓜终于有人要啃了吗？黄甫的事儿，你应该知道了吧？你有什么独家新闻？独家新闻呢倒是谈不上，不过黄甫身边啊现在有一颗定时炸弹，随时都会把黄甫啪。在台上唱歌的感觉真好。突然好想你，你会在哪？谁呀、啊？谁？怎么在我车里面、啊？啪！炸弹粉身碎骨！你什么意思啊？宝贝，我觉得会告诉你吗？我看你跟他走得挺近，提醒你一句，让他小心着点。哈哈哈哈哈！哎呦，真开心啊！怪不得宇文要让我去调查跟那个真人秀节目相关的所有人，原来这背后有这么大的阴谋。萌萌哒跟我说这些，到底想干什么？要不要告诉黄甫？哎，要不我还是到黄甫身边好了，出了事情也好帮他。老师辛苦了，谢谢导演。哎，你不是在上班吗？怎么跑这儿来了？想你了呗。你这胆子可真够大的，这里可是饮料广告拍摄现场哎。那我给你添麻烦了吗？管他呢。这里没弄。你工作什么时候结束啊？马上就结束了，你等我一下，到时候带你去个好地方，等着啊。
哎，这谁给我装的？肯定是小乐，他干嘛用我手机装这个软件也不给我说一声。别给我礼物了，我真的不会直播。我不会唱歌，有人说我唱歌跑调。哎，真的别给我礼物了，我唱歌不好听。当年在酒吧，他是个大红人，天天有小女生在门口堵着他，我还得帮他从后门溜出去。真的？哎，老李啊，这厂子还能唱歌吗？能啊，我给你准备去。你还记得小时候我经常给你唱那首歌吗？你确定吗？你闹？我没闹。所以我现在就要开始吧，老板，音乐。十七岁的初恋，第一次约会。
我给你唱歌好不好？不要哭了。总是说话很小声，我走近已没有了声音，我看见你眼角有痛，可是你总不说，你总是喜欢一个人吹风，像曾经被遗忘在角落，我不会让你独自伤痛，在我们离开那以后，时间不会为我停留，想静静地听你轻轻地说，如果我问你怎么说，时间不会为我停留。冬光在哪里？我在歪娱乐大厦路边，我的快递送货在三里，对不对？什么？竟然会着凉哎！我就在你附近，等我一下，我去找你。哎，谁呀、啊？谁？怎么在我的车里面？我刚说、哎、谁呀、啊？到你了，上来唱一首。当初我家里人也不反对的话，可能我也……不过我的明星梦你来替我完成就好了，你更适合。以后你想要唱歌的时候就来这里，我会做你的观众。大明星做我的观众，那我岂不是比明星的碗还大？哎，你干嘛？下去的时候慢，不行，上来行不行？你要用力一点，往上抬。
过去了这么久，他一直在想念你爱的那首歌，他还没唱完全。他看见你的脸，想看见他出现，你和他之间已分不清界限。他不愿让你一个人独自过春秋夏冬天，他不愿让你一个人完成两个人的心愿，他不愿让他一个人活在另一个的世界，他愿意为了你勇敢走出从前，直到他们又相见。